万军耶和华。
主耶稣，你已经为我们预备了我们前方的道路，你预备了天使天兵在我们身旁，来为我们开拓前面的道路，让我们不担忧。我们知道，我们只要依靠你，必能得胜。我们不孤单，因为我们的心中都有主耶稣在我们当中。我的心要全然的交托依靠你。孩子，非常的感谢主耶稣，在这里，我们献上我们的歌声，我们的敬拜，愿我们